台北市延平北路五段公寓大火，造成赖姓屋主一家四口命丧火窟，家属和邻居质疑当地巷弄狭窄，门牌地址复杂，导致消防车难以进入，影响救灾时间，令消防队到场也未立即喷水。消防队澄清，凌晨3:16接获通报，22抵达现场，23部署完成，当时第一辆消防车驶入巷弄，距离火场仅40-50公尺，令其他大型车辆皆有到场，总共布10条水线。消防局第4救灾救护大队副大队长陈永安表示，到场时火势猛烈，消防员尽速布束水线，先是水平布束，再垂直布束，水线尚未布好前不能马上送水，压力太大造成水线脱落，担心影响现场人员安全。他说，屋主在3楼和4楼楼梯间有加装铁门，消防员破门需要时间，加上火场全面燃烧，铁门温度非常高，当铁门被破后，火舌直冲，也造成救援上难度。陈永安表示，该地门牌地址确实复杂，第一批车辆到场确实由延平北路五段83巷进入，未从葫芦街进入，距离火场40-50公尺，另外从外面布水线，总共布数10条水线。消防局第4救灾救护大队副大队长陈永安，记者林梦杰摄影分享。